一直好奇甘肃姜水到底啥味儿，了解后才知道，这完全属于适合甘肃宝宝体质的快乐水，也被当地人称为清爽版的酸可乐。在外地人眼里，它是比北京豆汁还硬核的美食；在甘肃人眼里，它是世代相传的解暑法宝，足以秒杀任何饮料。它是由蔬菜和面汤经过乳酸菌自然发酵而成的，一碗冰的姜水，再加上白糖，喝一口那叫一个夯。由姜水又衍生出了姜水面，面条煮熟，淋上一勺姜水，鲜爽开胃，是甘肃人心心念念的家乡味。甚至好喝到还出了一款酸奶，姜水酸奶，据说喝起来就像是带着蔬菜清香的酸奶，甚至它还分为很多口味。看完我都想去尝尝，真的很好奇这个姜水到底多好喝啊！